大家好，我是黑仔熊，欢迎来到仔熊的频道，熊掌开箱子。我们要去宜兰，我们要去宜兰，去宜兰干嘛？去泡温泉，然后就换个地方剪片。对，换个地方剪片。然后我们看一下，你看仔熊正在寻找他的汽车。怎么了，仔熊？他不让我出去。好，我们现在到宜兰，我们先 check in。然后我们就是住这个地中海风。Room tour。它的浴室好大，我喜欢。是泡那个定温泉，类似温泉会馆吧，便宜的。仔熊一出门，天气变滋，有没有？一定是坦白害的。一定是你，每次出门都下雨。它好像汽车旅馆，它那个是有车库。对啊，不是它也不像是一般的那种很常见的汽车旅馆，那种大门进去那种。啊，它就是很地中海民宿，地中海民宿跟汽车旅馆的合体。它就是汽车旅馆，很多汽车旅馆也会有这种没有车库的房间。来这里要泡汤的，哎呦呀！好大的浴缸，舒服。其实要逛夜市，我已经没差了。你看你们啊，怎样？逢甲夜市就已经没逛到了，现在连罗东不让我逛了。好，走，逛。现在在台东的往台东的路上，仔熊要不要道歉？为什么要道歉？下雨了。不要这样啊！跟我出门那么多次了，你们还不理解这个逻辑吗？那你还不道歉？就是因为知道跟你出门会下雨，每次都下雨，就该道歉了。安安，今天 vlog。我们来到宜兰这一边，宜兰礁溪啊，因为后面的波哥哥说很久没有放个风，所以我们就来这边放个风，泡个温泉，享受一下下雨的街景。没有，并没有，这个没有在我们意料。快道歉！可是怎么下雨了？下雨也能逛吧？那你要帮我买一支雨伞。快点！要多久？要多久啊？要不要出来啦？妈的！我等一下门板夹死了。就是看到有人排就想排了，走啊，去排啊！不是说好要当踩雷大队吗？我们要挑那种最没人排的。因为我想先吃东西，好饿。什么踩雷大队？只是自己肚子饿了，想先吃东西嘛。踩一下啊，不踩白不踩。讲得这么好听，还不是为你的频道流量？哎，不是，你只是为了肚子饿，你不要讲得这么好听。我频道有什么屁流量？底下就看到有人在排队，你就过去问他说：“不然请问在排什么？”大家可以帮我订阅一下我的频道。你先看，他不说他要去排一个，每次都排队排得跟狗一样的。对，但从来没买过。哎，有羊肉串呢。我大安哥做羊肉串才好吃。小时候会不会觉得三星葱是神送在卖的？我从来没有过有这种想法。我以前一直以为是哦，神送卖的葱叫三星。你是不是北七？我怎么？我小时候不知道啊。这个看起来不像肉的，应该就是包渣吧。然后这个看起来就是哦，这很像肉吗？这不就萝卜糕吗？我不知道哎，就没买过啊。快点，我要羊肉串。挑战安哥，其实我觉得还不错啊，蛮嫩的，嗯，比较重咸，我觉得还不错吃诶，蛮嫩的，这个才是肉吗？对，这看起来好像萝卜糕哦，这看起来，干嘛？快点，经典名言，每次逛夜市一定要讲，好烫，是不是比较像贵？偏一点，没有，它是里面是贵，它里面是有点偏硬，它是猪肉跟虾仁做成的肉冻。不完全吃不出来有肉、欸，它是肉冻，然后骨肉刚刚查是猪肉，那也太入口即化了吧？这很像炸年糕哎、欸，烤年糕。不是啊，年糕比较 Q。很烫，但是有猪肉。哦，太烫了吧！
完全不知道什么东西。我只知道好烫，那个没有味道哎、欸，真的超烫。神送肉葱，阿波说还要再去买刚刚那个羊肉串，意思是你觉得那个比安哥的好吃？没有，我只能、我只能在这种地方，我只能吃这个来怀念安哥。那边还有另外的羊肉串啊，你要去吃。好，我们今天就来挑战吃你家羊肉串。来，这个比较贵，这个一串40块，可是感觉比较大串一点，大串一点，对，肉也比较大块一点。刚刚那家味道比较重，刚刚那家比较嫩，刚刚那家很咸，这家可是那个粉很多，我不知道那是什么粉啊，孜然粉，孜然粉，特别多，特别好。没有什么味道哎、欸。嗯，肉的嫩度不一样。刚刚家比较嫩，目前第一家赢。鸟蛋，它油糕跟那个胡椒。哎、欸，这好多、哦，这个鸟蛋脯哎、欸。嗯，脯。他人手一串面，蛋大师来了，蛋大师。没有很烫，我觉得鸟蛋不管怎么吃都还是好吃。哪有？我觉得这个还好。不然就哪家好吃？但是它的皮有一点太干了，它就烤比较焦一点。对啊，太干了。我应该要奉行我们在花莲的方法，都还没吃就先问好吃吗？我还没问，在想一件事情，我们会不会根本就走不到那间卤肉摊？会啦，走啦。我们先去买。我们一路一直买，一直买，我们一直说要去那间卤肉摊。我们先去排，我们不等他们，先去排。看看我们手上又不知道多了多少东西。阿波他们又他们的比较多。剩下那个菜单，这间叫做，这到底是阿灶阿灶吗？灶啊。汤龟羊肉汤、臭豆腐、沙茶牛肉面、羊肉面哦，沙茶羊肉面。臭豆腐。欸，是臭豆腐好吃的，外面的皮比较酥，但是它里面的那个，它里面的有点像鸡蛋。讲的都是沾羊肉的，会化开，不是一个不自觉会来沾羊肉的酱。可是还是很烫哎，它这个臭豆腐快接近爆浆了。最外层超酥，酥到一个很像风化的那种程度。可是它里面的，它里面就是很爆浆。对，它里面不知道为什么豆腐可以这么爆浆啊！听说卖最好的皮蛋，你被骗了。怎么样？超普。超普吗？超普。我一点都没有觉得它哪里厉害。但他还说这个卖最好。哎、欸，好多，真的好多、啊！你想想，我们家巷口对面那一间，它应该有一半都是肉，对啊，有一半都是肉。又是可敬的对手。没有，那个目前还没有人可以超越。你真的吃完了、哦？真是一个可敬的对手。它里面像奶油一样，到底是怎样？它、啊、有点像那个，哎，里面像炸鲜奶。炸鲜奶。哦、oh, ，有点像，它不是豆腐的那种偏固态，它就很像炸鸡蛋偏固态。嗯，我是觉得那个臭豆腐一定要点，豆腐蛮好吃。刚刚那间臭豆腐意外的，很意外的口感，只是没有吃过这样类似的口感。中间它有点像那个，它的外层跟它的内馅是完全不同的口感。对啊。
樵夫他去砍 木头，然后他不小心把斧头丢进湖里，成为了 一首歌谣。嗯，歌是这样唱的：是你的，是我的，山上樵夫。好烂哦！聪明点好吗？天龙人。你干嘛？你知道我在干嘛吗？不知道。我在收证，怎么要告你？